我6月30有表演在这边。在这边吗？对。早回去。啊，那不要回去。命令。哦，那我要唱。我的歌词不见了。我要唱这首歌，它叫《你好久没有掏出真心》。对，然后是我想想，前几天写的吧？对，就是这种自我对话。
几号是迎风花，你是主角，你只唱出了声，生活的岁月是你的画廊，是美的，是刺的，是暖的。请记住一句话，别再有一丝担忧，却原地放下，这不是你所指望，而是面对切切那是过往，是期望，是你啊。晚安。是我，我越是我。恭喜你今天上班，上班好玩吗？很累吗？要辞职了吗？哦，没有没有，那就好。好，再次掌声鼓励给我们的文月，非常的优秀哦。嗯，对，好，那接下来呢？